作家雷翔有超过40年的创作生涯，他这次把16公斤的累积手稿全部捐给了国土典藏，其中包括了他作品的手稿，像是曾获得联合报文学奖的《英雄的形象》。而雷翔的版画以细致和考究著称，其中一件作品叫做《维也纳七铁》，受到艺术界高度的肯定。其他捐出来的还包括了他跟朋友书信往返，还有他的日记以及他的手绘图等等。他说这些创作都是他对人生记忆的书写与记录。我不相信永恒，因为我害怕永恒。然而我想捉捕的是时间上的变化，那个变化就在这很微小的改变当中。你怎么样能把这个微小的改变停留，不断的写，反抗永恒，捕捉当下。作家雷翔40年来用文字、绘画还有影像记录人生旅途的每一道风景，如今决定将收藏多年的手稿捐赠国家图书馆。国土馆人所说的说，好像这些你的作品住进了5星级饭店，我现在有过之了，我感觉是像住进了银行的金库。将手稿捐赠视为送入金库，大师幽默的背后其实是谦卑。而多达16公斤的手稿中，包括最早发表于文学季刊的《犬》，曾获联合报文学奖的《英雄的形象》，就连从未曝光的私密日记也在其中。我觉得我们的生命的轨迹是在移动的，但是你就现象的感觉来讲，这种移动很难觉察，但你从长远来看，比如说你翻看你15年前的日记的时候，你才发现啊，这个情况或这种情形或这个感觉或这种关系，到了现在有了变化。对雷翔来说，当下难以觉察的生命轨迹，多年后都能透过日记找到时间之流产生的变化。比如说，我说我每天早上游泳游10圈，啊，这女儿，我游到第7圈的时候，女儿说：“爸爸带我去车站。”我就爬起来，骑摩托车带她到车站。这些事情好像在当时没有太大的意义，可是你从现在来看，我现在还在游泳吗？我女儿还需要我送吗？她早就很大了，她啊，诸如此类的事情。对雷翔来说，写日记不只是生活习惯，也是创作的灵感来源。里面有我的日记、笔记、杂记，然后绘画。我的绘画就是随手画的。那这些东西不只是成我绘画的取材，也是我写作的取材。我可以把现场的感觉啊，就从的画里面再回到我的脑子开始写文章。随身带的笔记记录日常与旅途的所见所想，还进而走进他的铜版画作，其中著名的作品《维也纳七铁》也在此次的捐赠之列。这左边这个是《英雄录》，贝多芬在写《Eroica》，就是他的《英雄交响曲》3交响曲的时候，曾经记住的房子故居在那里，所以后来就那条路命名为英雄路。对雷翔来说，唯有铜版画能够呈现他画笔下的神髓。你看，这就犹如你拿一支沾水钢笔这样画一样，它完全表现了你的现场的趣味。所以我觉得我选择铜版画作为我正式作品的一个理由，其中有一个就是他能够完全把我平常的绘画的神髓转化成一个比较完整的形式。数十年来出版著作得奖无数，从手写打字机电脑历经手稿变迁的过渡时代，对雷翔来说，手写的艺术无可取代。手写是一种艺术，是无可取代的，但其他其实当作为一种符号传递，当然是可以取代，我觉得，那作为一种书法的艺术，当然可以取代。
从文字、绘画一直到影像工作，对雷湘而言，每一次的创作都是内在能量的迸发。在我的内心的最核心的地方，好像有一团火，有一团月月一直要喷出来的东西，就犹如说火山，所以会是选择地壳最薄的地方喷出来。那对我来讲，那可能是绘画喷出来有这个哦，又安定了，一直然后又找喷出来，也许是文字。超过40年笔耕不辍，我们在雷湘身上看见的早已超越了艺术，还包括人生的哲学与智慧。